来咱台语沙龙讲做今日4月份这场吼，真欢喜会当邀请到即个互教学担保的歌手，但是今日毋是要来唱歌，因为我真爱听唱歌，所以我讲伊是互教学担保的歌手啦吼。嘿，咱的乐队吼，我可能碰时咱无定定听到朋友也是熟悉人叫你台语名对无？吼，拢无叫你台语名。吼，安尼吼，好，安尼即摆加讲几摆啊，互你较惯势的吼。好，咱的即个魔乐队，博士吼，嘛是教授啦吼，即摆伫咧迄个成功大学吼我第一摆听到即种系啦吼，叫做啥物？专校不分系。吼，我问伊伫对咧教，讲伫专校不分系咧教啦吼。伊当然本行吼，算是研究即个精神医学吼，甲即个医学术方面的吼。咱今仔日即个题目是伊家己定的吼，我要来甲咱讲洗脑啦吼，洗脑安尼，可能即个遮尔深的问题，还是请伊家己来讲吼。好，所以今仔日欢咱泡沫欢迎吴博士、吴仁威。谢谢阿辉吼。我要坐咧讲，因为我有小抄不用是因为阿辉甲我邀请来讲这个题目的时阵，其实我足惊的，因为平时我的学术的语言是英语，所以大部分发表拢是用英语，甚至毋是华文，所以讲台语真正是足久啊，即马因为我住伫香港住7档吼，拢总7档，所以有当时啊讲台语，拄要转来时阵讲台语，讲一半会转去广东话安尼，所以大家多多包涵啊。今仔日嘛可能有即个情形，所以这是对我来讲是一个足好的一个学习的机会。我顶即个题目是因为我咧研究台湾甲世界的精神医学的历史。但是可能对大家来讲，这较深，所以我拣一个可能较大众化的故事来讲。但是，咱讲是大众化，但是嘛是做一个专有名词。你看专有名词，代意一下。专有名词。无咯，会晓讲吼。所以可能嘛有当时爱有英文，有其他的语言啦吼。虽然那会拣即个题目呢？因为即摆咱知影即个时代的资讯作战吼，足热门的，热门。所以甲洗脑有关系。但是洗脑嘛，毋是精神科的历史内底所关心的一个主题。吼，到底是啥物？是安怎？我讲这是万花镜。吼，万花镜就是伊就是一个玩具啊。你用即个万花镜对。你要看物件，你看的时阵，你会看到足侪无共款的物件。所以我要讲的就是，迄洗脑即件代志，嘛无一定是一件代志，可能是足侪件代志。你看法，大家人的看法拢无共款，所以是万花镜。洗脑大家人拢听过嘛，至少伫倒有听过，就是乡村的，乡村的有啥物牌洗脑机有无？就是。所以，咱的文化内底对洗脑即个代志，拢有一个想象吼。但是上重要就是洗脑，我的结论先讲，就是一个想象吼。所以即摆今仔日先互大家一个地图，啥物事？安尼，对，这是今仔日的 roadmap 吼，一个地图。我想要讲，洗脑敢有科学的基础吼。第二就是洗脑，是一个社会文化，对用社会文化历史的观点，要来看洗脑这个代志。第三就是伫东亚地区，包括台湾是安怎看洗脑？洗脑伫遮生做啥物款？第四就是甲专业的伦理的关系，这是甲咱现代人较有关系。所以我就先讲这是结论吼。结论就是洗脑。伊可能是一款科学，一种技术，但是我要讲的，伊可能嘛毋是一种科学，嘛可能毋是一款技术，到底是啥？伊是一个社会文化的产物，甚至伊嘛毋是一个物，无即个物件，伊毋是一个物质，所以迄是咱
咱想出来的一个想象吼，一个特别的文化，伫特别的空间才会产生的一款想象。所以，伊这就是讲，伊伫社会文化顶面的意义，比伊敢有存在这件代志更加重要。所以，好，即马开始吼，科学的基础。但是有精神科医师，所以我唔敢在员工面前耍大刀安尼，对，嘿，这若有读过心理学的人，可能拢知影即只狗是啥物作用吼。这是自第19世纪末期这个俄罗斯，我是路奇亚，安怎讲？罗西亚，一个科学家、心理学家。用即只狗做试验，对，这只狗就是你要饲伊饲料的时阵，嘛量迄啥量啊，爱摕流喙烂。你若无咧饲，你若无用食骨咧甲伊盛的时阵，你若当是量啊，伊嘛会流喙烂，这是条件反射吼，是 conditional reflex， 足简单的一个试验，但是这件代志，互伊恩·帕夫洛这个科学家，伊就得到诺贝尔奖吼。但是伊得到诺贝尔奖了后，伊的生活其实无好，吼，伊变足出名，伫俄罗斯吼，伫露西亚，吼，就是伊的生活过了无好，因为俄罗斯伊即摆进入一个政权，就是列宁式的俄罗斯，然后阁有斯大林，吼，伫斯大林即个政权足特别的，伊一个伫斯大林政权内底有一个足重要的哲学的观念，叫做 dialectical materialism， 吼，这我嘛毋知，但伊变哪讲，叫做辩证唯物主义嘛，吼。对，可能也请教大家，辩证唯物主义是安怎讲？嘿，但即个观念内底，就是，譬如讲斯大林，伊有一个足器重的一个科学家，伊叫赖申科，伊会当教米，伊会使教米变做麦啊，吼，伊有法度甲一个物种变做一个物种，透过改变伊的环境，吼，所以伊嘛感觉讲人的心智的状态，会使透过各种的方式来操作、来捏造安尼，所以这是可能大家感觉讲洗脑若有科学的基础，就是即个伊恩·帕夫洛夫。其实伫我的研究内底，足侪俄罗斯的科学家，伊本身就是即个伊恩·帕夫洛夫即个条件反射理论，拢是 lip service， 就是大家拢嘴咧讲，但是心内底袂安尼想的吼。就是真足侪俄罗斯的科学家，甲世界各地的科学家拢有连结的，拢有咧写批啦吼。所以好，这是俄罗斯的帕夫洛夫。但是洗脑这件代志是对传出来的，其实是美国。美国伫1950年的时阵，这个 Edward Hunter 伊是一个记者，伊写一本册，叫做《Brainwashing》。伊用即个名 brainwashing 的时阵，伊其实是讲即个名词是对对来的，是对中国来的，因为中国有洗脑即两字。即本册伫美国的历史上足关键，就是伊透过即本册，互美国人知影中国共产党是安怎控制人的心智。但是吼，后来就足侪历史学家就会批评讲，伊写即个洗脑的证据，毋是足精准的吼，毋是足正确的。但即本册伫美国就足热门的，就是即个 Manchurian Candidate， 毋知有人看过无？伊是一个电影，伊是小说原本是一本小说，了后就变做一个电影。伊是讲
即个军官吼伫美国，美国的军官伫韩战的时阵，互掠去，伊就受到洗脑，转去美国了后，伊就受到足侪人的欢迎，英雄式的对待款待安尼，但是伊的部下就发现着讲，即个长官可能有经过共产党甲伊洗脑安尼，伊要变做一个杀手安尼，所以要做足侪代志，要阻止即件代志的发生，阻止一个悲剧的发生安尼，吼，所以就是应该是1950年到1970年，这20年间就是洗脑的文化上 popular 的时阵吼。但是呢，其实你若讲别人有做，其实就是家己有咧做吼。这是5年前，我伫加拿大访问的时阵，和麦吉尔 University 麦基尔大学，我的宿舍伫遮，我嘛看会到即栋大楼伊是吼，伊就是 CIA 赞助一个试验的进行的所在，这是麦基尔大学精神科吼。这是 CIA 伫50年代到70年代很大规模去赞助大学、甲病院的科学家、甲医生做无共款的研究吼。但是即个计划名叫做 MK Ultra 吼 ，MK Ultra。但是你伫咧计划册顶面看到的，你讲看袂到即个 MK Ultra 即个字，吼，完全拢毋是用无共款的名目吼去赞助即个科学家做试验。所以可能即寡科学家家己拢毋知影，家己受到 CIA 赞助安尼。所以 MK Ultra 到底是啥物物件呢？吼？所以1953年开始，就是 CIA 想要研究安怎利用即科学的技术对人类的身体进行操作控制的方式安尼。所以即个 Sidney Gottlieb 就是带头的人吼，但是伊毋是一个精神科医师，伊嘛毋是心理学家，伊是个读化学的。伊所有兴趣的是药物，吼，所以最出名的就是咱伫即个文件内底看会到的，就是70年代以后，就是美国的档案渐渐有出土，所以咱有法度看到即寡资料安尼。所以咱看会到上济就是做者试验是利用。是研究这是 LSD 是一个幻觉剂，那在座较有年岁的人可能嘛有食过，吼，因为你的年代你若较疯狂的吼，有进入到次文化的人，你就会去吃它，对，这趣味的70年代的时阵吼，这是甲摇滚乐合在一起的一个药物安尼。做者试验拢伫家家内底。拢伫病院，毋是病院，伫精神病院内底进行。进行即寡试验的时阵，咱拢毋免受试验者的同意，所以做这个试验是违反医疗伦理的。但是因拢无啥物结论吼，就是讲LSD 到底敢有法度洗脑，有法度洗着人的脑？做侪人无法度，因为做侪试验无做出这个报告，但是做侪人拢是确定的，就是食即段接续足长的期间去食大量的 LSD 的患者，因大部分拢会出现幻觉、妄想、极度焦虑、压榨、困袂落眠即款的情形，就是伊造成的伤害更较大。所以咱要无了解 LSD 的作用，但是咱知影是 LSD 会造成遮侪的伤害。这位是 World Psychiatry Association 的世界精神医学联会第一任的主席。
伫加拿大人吼，伊就伫我伫加拿大访问的迄个精神科遐，就是遐服务吼。伊其实是一个，伊伫一个期刊最重要的期刊叫做就 American Journal of Psychiatry， 伊死了后，这期刊写伊的丰功伟业，其实是写伊是一个人道医师啊吼。但是大家拢毋知，伊伫20年的期间吼，1950年到70年中间，就是做一个足恐怖的试验，就是互做一个伊的病人戴头盔，吼，戴头盔咧，头盔内底有一个装置，就是录音带。其实咱安尼想起来，拢毋是最新科技，录音带那是最新科技。但是迄个年代50年代、60年代的时阵，录音带就是最新科技啊，吼。啊，咱对有科技的物件，都有家己的想象，咱就投射一个，即个家己的想象伫即个科技顶面，吼。啊，伊对会伫一群人顶面做试验，即寡人大部分是女性，吼。啊，因为伊是一个足有魅力的一个医生，啊，足侪女性的患者，啊，互伊高正了后，就说好，我愿意做这个试验安尼。啊，所以这个听录音带内底，拢有一寡内容不断的looping安尼。所以因为认为讲，可能透过这个技术，咱的想法某种程度有法度互洗互掉安尼。这是伊家己的想象。假想啦，啊，然后就是搁较侪技术产生啊，但是这毋是真诶吼，这是一个电影，可能足侪人嘛有看过这部电影，叫做《Clockwise Orange》发条的橘子，大家有印象无？还是有看过无？还是可能有年岁人嘛，可能有看过，迄阵是足前卫的一个电影。哦，伫这个电影内底讲的是青少年犯罪的代志。青少年犯罪，就是有讲，这个病医内底，你会甲犯罪青少年，你就是咱用，毋是用录音带的方式，用录影带的方式，互这个犯罪青少年，伊是先注射伊咧看电影的时阵，会产生趋向死亡迄款的感觉，嘿。所以即马伫咱的精神科内底，或者医学内底是一个嫌恶反应，我毋知要安怎讲，嫌恶反应要安怎讲？对，透过即个方式，甲咱对要想要犯罪即个欲望，甲伊洗掉安尼。过来呢，这是伫美国。一直到70年代，就是洗脑拢是最流行的一个大众文化内底一个物件安尼。好，然后是咱台湾，吼，这是我3年前，2年外前所出版的一篇论文。啊，我是想要研究的，就是咱伫台湾精神科敢有参与着洗脑？或者是甲洗脑有相关的代志吼，的做法。啊，我的结论是有，但是我无直接证据吼。所以咱先爱了解台湾的精神科的发展。伫战后，其实台湾的精神科发展真早，吼，因为日本人伫台湾的时阵就开始咧做，但是。战后就是所有日本的医生拢转去日本啦，所以1946年开始就是咱台大的病院就有一个真空状态，所以台大就邀请这位林宗义医师吼，伊是林木生李公主，伊转来台湾换这个台大的精神科。迄阵是转来时阵，台大伊就是问政府。敢要甲伊赞助发展这精神科？那政府甲伊讲，我们中国人是不会得精神病的。
所以伊嘛无钱，吼。但是无钱，这是一个机会，伊有法度发展家己的想象内底精神科要生出啥物款，伊要变啥物棒，伊家己有家己的自主性安尼，吼。所以，迄阵时的医生是有法度甲咱的国家保持一段距离，吼。所以有家己有一个弹性，吼，会使有家己的一个自主性，就是安尼。即马要讲的吼，所以就是第一代台湾的精神科的医师，伊做侪是国际主义者，就是认为讲科学是一个国际语言，所以做侪拢会想要参与着譬如讲 WHO 的活动啊吼，但是同一个时间，伊嘛爱为国家的利益来服务安尼，吼，所以是安尼。第一代精神科医师，就是伊的生活环境就是安尼。即马，所以我迄篇论文啊，就是为访问石聪敏先生开始的，是2011年的时阵，我去访问伊的时阵，伊甲我讲一件代志，我足震惊的，伊是讲伫台吼，台湾伊写这本册。景美的看守所，伊内底已经有写着啊。这台的精神科医师有参与着，就是伫看守所内底，吼去新闻政治犯的工作安尼。我听着是足震惊的，哪有这款代志吼？这个精神，这款医生，拢是我的老师的老师，或是老师的老师的老师，拢是阮所敬重的老师安尼。所以这是一个足严重的讲法。但是对遐开始，我就一个开始去访问，第一代台湾的精神科医师。其实我所访问的医师拢已经过身啊，吼。但是就是较幸运的，就是因拢有答应我会使写因讲的故事，但是我的条件就是爱甲因完全匿名，就是我袂使讲因是啥安尼，吼。所以我。8年，这篇文章就是写8年，就互我嘛更加了解应该安怎来看这段一个极端的年代内底种种的不义安尼。其中一个医师甲我安尼讲，我写英文的，因为我无准备要写中文的，吼，就是伊讲迄个年代无人权。所以有种种的无人权的代志，咱就毋免讲啊。吼，这我要袂是我的录音机的时阵，要袂记落去的时阵，伊就先讲啊。吼，对。有一个医生，伊甲我讲吼，伫台有一个足出名的人吼，住过台精神科的病房。吼，这个人安尼敢看有？蔡孝贤吼，蔡孝贤是啥呢？蔡孝贤是台湾共产党的首脑。2000年代的时阵是伊参加过台湾文化协会，思想逐渐左倾，对。1946年伊变做台湾省工作委员会书记，以后国民政府掠过2遍。第2遍的时阵，1953年足紧。伊就嫁出伊所有的同僚，所以台湾的共产党一夕之间瓦解安尼。伊住台大的精神科病房，就是1953年。好，我这篇论文发表了后，这证据才出土。即马台湾有足侪政治档案，渐啊，即马拢开始见光，吼。这是蔡孝乾住院情形报告，吼。对，其实不是，是1952哦，是1952年，吼，不是53年。好，陈六十许护士小姐与菜贩检查体温，蔡进抓住不放，胡闹甚久，只入睡室10时半醒。
因门言胡言乱语怎样。但是对我来讲，这嘛可能毋是真正的资料，因为写这个记录的嘛毋是医生啊，是啥呢？是一个电笔，所以到底你病房里内底是受啥代志？毋知，吼。所以大敢有一间病房，就像我所访问的这个医生讲的，一间 sleep room 嘛吼，所有的医生拢无法度接近这个 sleep room， 我就去敲大的精神科的病房的病历记录，有，即摆伫中研院，吼，但是嘛无完整，吼，就是一笔安尼去找。所以我嘛真正无找到蔡孝清这个名，嘛有可能伊住伫病房的内底用的名毋是蔡孝清，这拢是有可能的。但是我有抄到这个最特别的，这是一款药啊吼，叫做阿米塔，这是啥物物件呢？这才有精神科的医师有法度甲咱解说，这是个巴比妥酸盐类药物，不是只有一个医生啊，好多个，嘿，安眠药啊，伊即马已经是第4类的管制药物啊，因为伊即马是毒品。咱70年代的时阵，台湾有做着毒品的，因的胶囊拢有无共款的色彩，有红色的叫做红中，青色的叫做青发，白色的叫做白板，这粒就是青色的叫做青发。但是50年代的时阵，这个药啊最重要的，伊是犯罪精神医学内底最重要的一款工具，咱食落的时阵，会安尼就是半醉半清醒，伫迄个状态，咱会使家己心内底想要讲的，就是可能对这个咱认为是真相的物件，家己讲出来，所以伊叫做吐真剂，叫做 truth drug， 这个病人呢，伫病房内底就是2工煮2工煮2支，2工煮2支，2工煮3支，2支，安尼，隔日这样。到底是在做啥物代志？咱唔知，但是我要讲的是讲 ，truth drug 伫50年代的时阵。嘛，毋是一个真正你是要做这个政治新闻的一个足特别的业务，那毋是啊，伊是犯罪心理学里面很常用的东西，但是其实足早就有调查报道记者就写过啊，就是精神科或者是心理学，甲警察系统、警察系统的合作，就已经有足侪国家，国家咧做啊。帕拉圭伫遮有，佫有咧，台湾说这款代志 could have been performed by friendly police in a country like Taiwan or Paraguay. CIA men did at least discuss joint work in hypnosis 催眠with the Foreign Secret Service in 1962, where they went further simply cannot be paid. 其实足早就有人写过，种种的证据的间接的显示，讲台湾的精神医学有参与着政权想要交代因做的代志。是啥物人物呢？咱就要对脉络开始了解就是咱必须要了解威权的大国政权是安怎样来想象心理学、精神医学会使为因做啥物代志安尼，所以精神医学的功能安尼，所以1950年代开始蒋正权伊虽然刚刚讲中国人不会得精神病但是心理学、精神医学因到
投射一款想法，就是讲伊会使会使服务家己的政权的一款功能。做啥物？就是啥物功能呢？就是做心理战争，心战。啊，因的这个计划是向下出来的实践学社。实践学社的前身是啥呢？是国民党等于讲蒋介石的军师，日本的军师白团，白团。啊，这已下出来一个新战的网络，密密麻麻，遮济，主导的是新闻局，啊，精神医学，伫倒位？我找无，即摆是我翻译过来，就是密密麻麻的网络，中间的一个元素安尼。啊，伫即个情形下面呢，蒋介石伊捌写批互无共款的病院去问讲，好，我即摆要发展一个研究中心，我要发展一个精神分析中心。啊，你的病院敢有专家会使借阮用安尼？所以写批去，互国防医学院，国防医学院的病，即个院长卢志就伊讲医疗服务是提供病人做治疗的，无教育群众心理即个功能，所以伊甲伊回绝安尼。啊，伊嘛是写批去台大。啊，迄阵时的主任林宗义，伊就透过喂火药的当时的院长嘛，讲阮无即个专家。其实林宗义家己就是专家，家己就是专家，因为伊1951年到52年就去哈佛大学去学啥物，就是心理分析。啊，所以历史的资料就甲咱讲吼，就是即寡医生拢回绝蒋介石的即个探听啦吼。伫台湾反共的年代，台湾是足侪时拢是国际主义者，伊拢会去参加 WHO 的活动吼，去参加国际会议安尼。但是迄阵时，就是咱出国拢足无简单的吼，拢会。台湾嘛，即款麦卡锡主义，就是咱要去参加国际会议开会的时阵，拢要写报告。第一张报告转来的时阵，爱甲有啥呢？外交部，伫外交部咧报告顶面拢爱写讲，你伫即个国际你咧开会的时阵，你敢有看到卫国旗？看到卫国号，听到卫国歌？啊！你若看到这、听到这个时阵，你做啥物反应？你爱做详细记录家己有啥物反应安尼。所以，足侪医生是伫足大的压力下面做专业的代志安尼。这是证据，这里国史馆内底拢有即个国际会议卷宗。啊，然后这是台湾，中国嘞，所以有一个医生叫做 Robert J. Lifton 吼，伊做长岁寿的，伊即马去活的90几岁啊，啊今年去出一本册，How to Survive COVID-19， 吼，有写一本册，有写足侪本册，啊这伊写即本册叫做我无讲吼，就是。1963年的时阵，伊出一本册，就写中国的洗脑，但是伊用的洗脑其实是一个 nickname， 正确的讲法是 thought reform， 思想的控制。伊嘛无讲伫中国即寡人敢有法度洗脑会成功还是袂成功，但是伊访问30几个人，伫倒位访问呢，就是伫香港。做侪人50年代的时阵对中国。就是倒出来，伫香港的时阵，Robert J. Lifton 伫香港访问因，伊有即个结论啊，就是讲中国做这个思想控制的时阵有8个特点，这做歹解说，但是有一寡较好理解的，就是
迄环境的控制吼，那咱爱需要一个较封闭的一个环境吼，爱强调一个人思考的纯正吼，咱会对离开即个群体的人进行道德的侮辱、批判安尼。伫社会空间内底就充满着口号式的即个语言吼 ，loaded language， 啥物款的语言呢？安尼可能咱即马拢足熟的，这叫格言论证啊。对，咱咧讲道理的时阵，咱有法度用 deductive logic 吼 ，inductive logic 吼这种东西。可是格言论证就足特别的，就是一句格言尔，就是讲，譬如讲，我是为你好。拢是为着国家的安全，吼，因为拢是为你好，所以咱毋免思考下面的代志，就是咱着停止思考，对格言论证。格言论证其实伫美国足早就有人提出啦，但是是因为 Robert J. Lifton 这本册变得足大众化、足流行的安尼，吼，所以咱嘛足熟个伫。威权国家，咱拢会听到即款口号式的物件足侪。以前台湾嘛是安尼，吼。伫差不多7年前，我嘛去过中国做一个研究。我问的问题就是，是安那伫2010年到2012年中，这2-3年中间，就是足侪人。伊是正常人，但是伊住伫精神病院内底，这是我所要研究的物件，所以我去问足侪中国的精神科医师，问因的历史吼。其中我去北京的时阵，就问到一个医师，伊嘛是90几岁吼，但是我有法度用英文甲伊做访问，因为伊伫对受教育的就是湖南湘雅医学院，这是耶鲁大学伫中国。办的一间医学院，所有的教育拢是英文，所以有法度用英文安尼甲我做安尼讲。其实伊讲北京话嘛是会使，但是伊英文就佫较顺安尼，吼。足趣味的就是伫文化大革命的期间呢，伊就无法度做医生，伊做伫病院扫地的阿嫂，伊就甲我讲，伫文化大革命的期间。伫中国，伊个服务的病院，迄阵是第3病院，即摆是内科的病院，即摆伫北京的精神科的病院是6院，第6医院。迄阵是伊伫3医的时阵，所有的就是精神科，互红卫兵控制，所有的治疗开始重视啥物，讲骨、针灸，然后就是这些拢是后见之明啊，用针。去插人，这是治疗，也是虐待。这足侪人有无共款的看法。但是无论是治疗还是虐待，上重要一件代志是，你安尼做法，敢会造成伤害，吼，若有伤害，就毋是治疗啊，吼。所以这是伫中国。不过咱即马讲西南吼，就无需要一个封闭的环境啊。吼，50年代应该是50年代，60年代的时阵有一个心理学家叫做 Vance Packard， 伊出一本册叫做《Hidden Persuader》。哦，这本册伫美国是足重要的。这本册讲啥物呢？就是讲，咱做思想的控制的时阵，已经无需要一个隔绝的环境安尼，吼，就是伊对于啥物开始讲的，就是讲广告、广告的文化开始，吼，就是咱用做广告的时阵，用足大量用到心理学的这个理论安尼，吼，所以
60年代时阵，就是消费主义的产生吼，就刺激这个另外一款的 brainwashing culture 开始产生。啊，即马就是 TikTok 嘛吼，啊 TikTok 呢，就是抖音啊吼，抖音的首页，你若移落去，伊就甲你讲，洗脑是足简单的，伊就直接安尼甲你讲，所以抖音的存在，伊的目的就是要洗脑啊，吼。洗脑秘籍，吼，对。所以差不多就是安尼啦，吼。所以这个故事就是有关联着一个，咱若是一个专业的心理还是精神科的工作者，面对国家还是政权的时阵，咱安怎甲因产生一个距离，安怎回应这个政权对你的要求，合理的无合理的要求，啊，家己做出一个较合理的判断安尼。所以我有两个结论吼，第一就是洗脑是咧冷战的期间吼，有两个意识形态的集团，安怎样去想象对方的科学的产物的方式？伊毋是一款科学，嘛其实是足侪无共款的技术的综合。啊，无共款人会使对伊产生投射无共款的想象，啊，伊嘛可能完全无存在，因为伊毋是一个物质，吼。但是伊对咱人类社会有足大的影响。过来就是精神医学，或者是心理学，永远就像一个铜板的两面。有当时啊，大部分的时间伊拢是帮助人的，是治疗人的。但是有当时啊，伊会造成伤害。啊，咱听着就是美中苏甲台湾吼，包括伫台湾，这无共款的故事，知影这政权拢会希望家己的科学家会使为家己服务啦吼。啊，台湾嘛是一个威权的社会嘛，所以台湾的科学家甲医生有当时啊，嘛伫足大的压力下面来生活、来做研究、来看病人安尼。所以总是，但是科学家、医生有家己的能动性吼，能动性安怎讲？灵动性，就是伫一个环境内底，家己有一个决定要安怎做的能力，这个能动性吼，会使家己决定。敢爱受到这个外部的利益的影响，来保持家己的专业性安尼。所以我要讲的故事真简单吼，大家听袂到洗脑较奇巧的故事哈，但是有当时啊讲起来嘛足震动的吼。但是我即马反正我要讲的就是这，多谢。